早安啊，各位！今天是1月1号，2021年第一个早晨。那我现在人在 Georgia Savannah。那早上这边街道其实还蛮少人的，因为想大家昨天都去跨年狂欢了。啊，今天呢，我会探索一下这个 Savannah 的 Historic District， 因为这个城市也是蛮有历史的。然后去参访一下 Museum。那之后2点下午会有一个叫做 Bonaventure 的 Cemetery 的一个导览。那听说这个 Cemetery 也是因为一本介绍算是有点异次元现象的书，然后因此而声名大噪。所以等一下应该有很多就是鬼故事啊，或是一些不一样的历史的另外一个层面，那让大家了解一下 Savannah 的过去。OK， 那我们今天就出发吧 ，Let's go。啊，我现在人在 The Old Pink House， 那是一个 Savannah 很著名的一个地标。那这应该是 Savannah 最老的一个餐厅。它之前是由一个英国的 planter 所拥有，然后最后他把它改建成餐厅，然后外表他把它漆成粉红色，非常突出的一个风格。那在里面的装潢，你可以看出来非常有这种British 的风格，那种欧式，然后有点皇室的感觉。然后你看他用的这种水晶吊灯啊，或是它的整个布幕的装饰都很有英式风格。然后这边是餐厅，所以你也可以在这边用餐。然后我接下来参观一下，所以蛮酷的。Bonaventure means good fortune in French, but good fortune not follow its name. And that was a funeral flower for women. She's also holding rosebuds.今天是1月2号，啊，今天是最后一天，要回佛罗里达州了。所以我现在人在 Jacksonville， 那 Jacksonville 也算是佛罗里达的一个大城市，但是说实在，没什么东西。然后，所以今天早上就逛了一个 museum， 就这样。那等一下要去 Orlando 住一晚。OK， 等一下见，拜拜。好啦，回到迈阿密了。
假如你喜欢我分享的影片的话，麻烦帮我留个言、按赞、分享。那我是凯，我们下次再见，拜拜。